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《古文观止》的第82篇《屈原列传》。《屈原列传》呢是《史记》当中的名篇啊，然后它的原名那篇的原名本来是叫《屈原贾生列传》。因为可能是因为这个屈原呢和贾长沙呀，他都是怀才不遇的文学家，而且那个贾谊啊，他还做过《吊屈原赋》，所以司马迁呢才把两个人呢合在一起啊，合在一起。那么《古文观止》选出来这一篇呢，只选了屈原的列传，然后呢还删掉了他的《怀沙赋》的这个原文啊，删掉了原文啊，可能是为了方便，就是让篇幅稍微减小一些啊。好，我们来看文章。屈原者，名平，楚之同姓也。这句话的意思是说，屈原呢、他名平啊，这是原呢是他的字啊。楚之同姓也，他是楚王的同姓啊，楚王的同姓。本来楚国的姓氏呢是密姓，密姓之后像后来的屈啊、景啊等等，这也是同姓啊。为楚怀王左徒，左徒呢是一个官职，负责监察类的官职啊。他做过这个楚怀王的左徒这个官，博闻强志，明于治乱，贤于辞令。他学识非常渊博，记忆力也很强，通晓国家治乱的道理。贤于辞令，贤呢就是熟悉啊，熟悉外交辞令。辞令这主要指的外交辞令。入则与王图议国事，以出号令啊，以出号令。进了宫廷呢，就和楚怀王啊谋划商议国家大事，来发号施令。出则接遇宾客，应对诸侯，王甚任之。出了宫廷呢，就接待这个宾客，应酬诸侯。怀王非常信任他，甚是非常，这里指信任。这里是讲到了屈原当时大致的情况，然后在内，然后帮着国家，帮着这个楚怀王谋议大事，在外呢就负责应酬诸侯，所以说他担当重任啊。接着往下看，上官大夫与之同列，同列呢是同等的官阶啊。上官大夫呢，主要他叫金上，这个人啊，金上，与之同列呢，就是他们两个官呢大小相等，争宠而心害其能。为了争宠呢，心里就很嫉妒屈原的贤能，害呢是指嫉妒的意思，就很嫉妒这个屈原的贤能。怀王使屈原造为县令，屈平主草稿未定。那么有一次，楚怀王呢派屈原制定一份法令，那么屈原呢已经写好了草稿，这个注草稿其实就写好啊，写好了草稿。写好了草稿之后呢，但是还没有定稿。上官大夫见而欲夺之，屈平不欲。因此呢，上官大夫就在然后就看到了之后呢，就想篡改一下，就把它夺过来篡改一下。屈原呢就不同意，因谗之曰。然后呢，他就向楚怀王讲这个屈原的坏话，说什么呢？王使屈平为令，众莫不知。每一令出，平伐其功曰：“就是，大王您派这个屈平啊制定法令，大家没有一个不知道的。然后每一令出，每一次法令一公布，平伐其功。伐呢就是夸耀的意思，夸耀。”每法令一公布呢，屈原就夸耀自己的功劳。他说什么呢？以为非我莫能为也啊，非我莫能，就是除了我呀，没有谁能够制定。那么王怒而书屈平。那么楚怀王呢，听到这样的话，非常生气，从此就疏远了屈原啊，疏远了屈原。屈平即王听之不从也，谗献之弊明也，挟曲之害功也，方正之不容也，故忧愁忧思而作《离骚》。那么这段话是讲，即是痛心啊，屈原痛心楚怀王听意见呢，是非不分，然后谗言媚语蒙蔽了光明之弊明，弊是折弊啊，就是那些谗言媚语蒙蔽了光明。挟曲之害功也，邪恶小人以私害公，
品行方正的君子不能再朝荣身，然后，所以他非常的忧伤、愁闷、沉郁深思，所以创作了《离骚》啊，《离骚》。《离骚》者，游历幽也。《离骚》这意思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"离"就像什么呀？这是个通假字，离。那么这里是"离"是遭遇的意思，那这个"离"就是遭遇啊。啊，遭遇，游历幽也。那么《离骚》的意思就是遭遇了忧愁的意思。夫天者，人之始也。那么呢，天呢是人的起源，父母者，人之本也。父母呢是人之根本啊。人穷则反本，这个是通假字，反本。人穷则反本，就是人呢处在困境中的时候，总是追念上天和父母。故劳苦倦极，未尝不呼天也。所以啊，人们在劳苦疲惫的时候，没有不呼天喊地的啊。然后病痛惨淡，未尝不呼父母也。那么病痛悲伤的时候，没有不叫爹唤娘的啊，叫爹唤娘的。屈平正道直行，竭忠尽智以事其君，谗人间止。可谓穷矣啊，可谓穷矣。屈原走的是正大的路，行为又正直，竭尽忠心，用尽才思来服侍他的君王，啊，服侍着君王，谗人间止。但是呢，这些小人却力荐了他跟君王之间的关系，可谓穷矣。穷呢，这里不是贫穷，这指的说他的处境怎么样，非常艰难。所以这是他处境艰难时候啊，才诞生了《离骚》啊。信而见疑，忠而被谤，能无怨乎？诚实可靠却被怀疑，忠心耿耿却被诽谤，能够没有怨愤吗？屈平之作《离骚》，盖自怨生也。那么屈平作《离骚》啊，本来就是有怨愤而引起的。国风好色而不淫，国风里边喜欢吟咏男女爱情，却淫的是过分的意思，却不过分。小雅怨沸而不乱。小雅呢，虽然很多讽刺怨恨，但却没有扰乱君臣之界限。若如尔立骚者，可谓兼之矣。像《离骚》这样的作品，可以说是兼有国风和小雅的特点。上称帝喾，下到齐桓，中述汤武，以次时势。在《离骚》里面，远古的提到了帝喾，近古的说到了齐桓公，中古的叙述到了商汤、周武王，用这些来讽刺楚国当时的政局，明道德之广宠，治乱之条贯，靡不避现啊！诗中阐明的道德广大而崇高，广宠就是广大而崇高，治乱之条贯，把国家治乱的来龙去脉。非常清楚明白的展现出来，然后靡不避现，就所有的东西都展现了出来。其文约，其词尾，其志节，其行廉，他的文字非常简练，词微啊，文约呢就是简练，文字简练，词微是词意含蓄，志节是志趣高洁，行廉他的行为怎么样？方正，啊，方正，其称文小而直极大。那么这讲的事情虽然很小，但是意义怎么样？却很大。举类而见亦远。列举的事物虽然都是在眼前，而呢就是近的意思啊。举例的事物都在眼前，可是他所表达的意思却非常深远。其志节，故其称物方。志趣高洁，所以他书中多引称什么呀？美人和芳草啊，美人和芳草。其行廉，故死而不容。他行为方正，所以他到死也不能被容忍。容是容忍。自书浊淖污泥之中啊，浊淖污泥之中。浊呢，本来是指的淘米水啊，淖呢就是泥水啊，泥污啊。他远离了污泥浊水的环境，蝉蜕于浊秽，就像秋天的蝉脱壳一样，不被尘世的污垢所染，以浮游尘埃之外，不获世之自垢啊！皎然泥而不滋者也。
然后呢，就是像蝉脱壳一样被城市的污垢所染，然后它真的是洁白无瑕啊，娇然泥啊，洁白无瑕，就是出污泥而不染的意思是一样的啊。然后而不滋者，不滋者就是什么呀？洁白无瑕，出淤泥而不染，推辞至也，虽以日月争光可也。推究屈原的这种高尚的精神，即使与日月争光都是可以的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好，屈平记处，处呢是罢黜的，被罢了啊，就是被罢官了啊。屈原被罢了官以后，其后请御伐齐。在这以后呢，秦国呢想攻打齐国，齐欲楚从亲。那么呢，齐国和楚国呢就联合啊抗秦啊，纵秦啊，联合抗秦。惠王患之，患呢是很担心。那么秦惠王就非常担心他们这两个国家联合，乃令张仪让去秦，啊，后必委之事除，后必委之事除，他就派这个张仪啊，佯装就是假装背离了秦国啊，背离秦国，拿着厚礼呈献给谁啊？楚王，这是离间计啊，表示愿意效忠楚国啊，并且说了什么话呢？秦甚憎齐，憎是憎恶，秦国呀非常憎恨齐国，齐与楚纵亲，然后楚诚能绝秦。请愿献商於之地600里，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楚国呢，如果真正能够和齐国绝交的话，我们秦国愿意把商於之地的600里地送给楚国啊，送给楚国，也就是用土地来实行离间计。楚怀王贪而信张仪。楚怀王因为很贪得土地，然后又相信张仪，遂崛起。所以说，齐国和楚国怎么样绝交了？使使如请示受地，那么就派了一个使者到秦国去接受这个土地啊，就是这600里土地。张仪诈之曰，张仪就说什么？张仪这时候就耍赖啊，张仪抵赖说什么呢？夷与王约6里，不闻600里啊。就是我和楚王约定的是6里地啊，没有听说有600里啊，可见这个约定呢也是个口头约定啊，没有立下盟约。楚使怒去，归告怀王。那么楚国的使者呢就回去了，告诉了楚怀王。怀王大怒，大兴师伐秦，然后呢就兴师伐秦，攻打这个秦国啊，攻打秦国，说你这个太不讲诚信了啊。秦发兵击之，大破楚军于丹溪，斩首80000。从这句话可以看出来呢，楚怀王又失败了。那么秦国呢，调兵迎击，在丹江和西周流域把楚军打得大败，斩杀楚军80000人，虏楚将屈盖，然后呢，还把楚国的将领屈盖怎么样，给俘虏了，遂取汉中，楚之汉中地。随后呢，就把楚国的汉中地区全部占领了，怀王乃细发国中兵，细发细是都的意思，全都意思。怀王就征调全国的兵力，深入秦国作战，以深入击秦，战于蓝田，最后发生了个蓝田之战啊，在蓝田打了魏闻之，旁边的魏国听说了，袭楚至邓，魏国听到这个消息，便偷偷的偷袭了这个楚国，一直打到这个楚国啊，一直打到邓城这个地方啊，楚兵惧，那么楚兵呢就害怕起来了，自秦归，然后就从秦国归来了，这个仗不打了，而齐竟怒，不救楚大困，那么齐国呢就因为非常怨恨楚国，终于也不会去说出兵救楚国，所以楚国大大的陷入了非常困难的境地啊，就是因为楚怀王之贪婪啊，让楚国陷入了很大的这种困境之中。接着明年，秦割汉中地以楚河。第二年的时候呢，秦国呢就划汉中地区，我还给你楚国，我们讲和算了，不打仗了。楚王说什么？不愿得地，愿得张仪而甘心也。从这句话可以看出来，楚怀王是那么的恨张仪啊。楚王说什么呢？我不愿意要这些土地了，只愿意得到张仪就甘心了，就要杀掉他的。
张仪闻乃曰：“张仪听说了之后，便对秦惠王说：‘以义夷而当汉中帝，臣秦王如楚。’”那他意思什么？他听说之后呢，对秦惠王说：“拿一个张仪就可以抵得汉中地区，我请求自己主动到楚国去。如楚到了楚国之后，又因厚庇用事者，臣金上，就是上官大夫啊。他到了楚国以后，就用厚礼来贿赂掌权大臣谁呀、啊？金上，而舍诡辩于怀王之宠姬郑袖。那么呢，又叫他呢在怀王的宠姬郑袖面前又编了一番骗人的假话啊，就是说服了这个郑袖。怀王竟听郑袖，复试去张仪。怀王竟然听信了郑袖的话，然后呢又把张仪给放走了。是时，屈平既书不服在位，始于齐。当时的屈原呢，已经被楚怀王疏远，不再在朝里担任重要的官职，正在出使齐国啊，始于齐。故返见怀王曰。回来之后，他回到楚国以后，劝怀王说：“为什么不杀张仪？何不杀张仪呢？”怀王悔，追张仪不及。怀王感到非常后悔，派人追赶张仪，可是已经怎么样，赶不上了啊，已经赶不上了。我们看后来的结局。其后诸侯共击楚，大破之，杀其将唐妹。这个字呢有很多种写法啊。然后呢，就是后来的诸侯联合起来一起攻打楚国，把楚国呢打得大败了，杀了他的将领唐妹。时秦昭王与楚昏，欲与楚王会，这是另外的一件事情了。这时候秦昭王的时候呢，与楚国通婚，想让和怀王见面啊。怀王欲行，怀王就想去。屈平曰，屈平说：“秦虎狼之国，不可信，不如无行。”就是秦这个国家是虎狼一样的国家，不能相信，你还不如不要去。怀王质子子兰劝王曰，怀王的小儿子叫子兰，他劝怀王说什么呢？奈何绝秦欢？为什么要断绝和秦国的友好关系呢？怀王足行足是到最后，怀王呢还是要去了啊。入五关，秦伏兵绝其后。那么刚刚进入五关，秦国的伏兵啊便断绝了他的后路，然后因留怀王以求割地，所以就把怀王扣留了，要挟他割让土地。怀王怒不听。怀王怒不听，那么怀王恼羞成怒，不肯答应。王走赵，王就是逃跑的意思啊，逃跑向赵国逃跑。赵不纳，这个纳，不纳的意思就不接受，赵国不接受他啊。父子寝，竟死于秦而归葬。之后呢，他又到了秦国，终于死在了那里。那后来他把棺材啊运回了楚国埋葬啊，这就是楚怀王的下场。接着往下看，长子轻兴王立，以其弟子兰为令尹。令尹是个很大的官，相当于宰相了啊。那么他的长子呢，楚怀王的长子轻襄王继位了，任用他的弟弟子兰作为令尹。楚人既纠子兰以劝怀王入秦而不反也。既纠是责备。那么那个楚国人呢，都抱怨子兰，因为呢他怂恿楚王到那个怀王到那个秦国去，而且使这个怀王呢不能回来了啊。屈平既之啊，虽放流眷顾楚国，细心怀王，不忘于返。屈原呢也十分记恨这个子兰，虽然被放逐到外地了，但仍然眷恋的国都啊，惦记着。怀王，楚怀王，不忘却要回到朝廷，不忘欲返回的意思啊。既性君之物，俗之亦改也。希望有朝一日，楚怀王能够醒悟，而且风气呢能够改变。俗就是风气，岂存君兴国而欲反复之？一篇之中三至一言。他挂念国君，他挂念国君啊，挂念国君。想复兴国家，要把楚国从衰弱的局面中怎么样？欲反复之，把衰弱的局面中挽救过来。一篇之中，在一篇作品中，他再三的表达了这种愿望啊，被人的愿望，然终无可奈何，然而始终无可奈何，故不可以反。怎么样？
然后不能返回到朝廷啊，不能返回到朝廷了。足 见此怀王之终不悟也。从这种情况可以看出来，楚怀王是至死都不会醒悟的。屈原还在这里等着楚怀王醒悟啊。人君鲁无愚志，贤不肖，莫不欲求忠以自为，举贤以自左。啊，自左，这什么意思呢？一个国家的君主，愚志，贤不肖，就是无论他愚昧还是聪明，贤还是不肖，就是不贤能啊，贤还是不贤能，没有谁不想得到忠臣来帮助自己。选拔贤良来辅佐自己，就是一个国君呢，一般来讲都希望自己得到忠臣，得到贤良的人来辅佐自己。然亡国破家相随属，而圣君治国累世而不见者，其所谓忠者不忠，而所谓贤者不贤也。可是亡国破家的事情，一个接着一个相随属，一个接着一个。而圣明的君主，政治清明的国家，几代也遇不到一个。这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所认为的忠臣，并不是真正的忠臣。所谓忠者不忠，所谓贤者不贤，他们所认为的贤良，也不是真正的贤良。怀王以不知忠臣之分，故内惑于郑袖，外戚于张仪，属屈平而信上官大夫林英子兰。怀王因为不懂得识别忠臣，所以在宫廷里边被郑袖所迷惑，在外面被张仪所欺骗，疏远了屈原，而信任了上官大夫和令尹子兰啊，就是身边呢信任这些小人、这些坏人，兵挫地削，亡其六郡，身客死于秦，为天下笑。结果军队遭到挫败，土地被分割，丢失了六个郡。自身也客死在秦国，被天下的人所耻笑，此不知人之祸也。这就是不会识别人所得到的祸患呢。亦曰，这指《易经》，亦然讲了一句话叫“景泄不时，唯我心恻，可以及亡民并受其福”。景泄不时的意思是什么呀？就是井啊，已经被掏，那个水井已经被掏干净了，却没有人来喝水。我是为我心恻，我的心里怎么样？感到难过。可以汲，这些水是可以汲取饮用的呀。亡民并受其福，这个君主圣明的话，能够任用忠良，大家都会获得什么呀？幸福的。王之不明，岂足福哉？如果君王不明，难道能活得幸福吗？这里边强调了一个国家君王的圣明啊，君王的圣明是多么的重要！好，令尹子兰闻之大怒。令尹子兰听说屈原很记恨他，就非常生气，卒使上官大夫短屈原于顷襄王，顷襄王怒而迁之，便唆使上官大夫在顷襄王面前说屈原的坏话。顷襄王大怒，把屈原又放逐到什么呀？外地了。屈原至于江滨，披发行阴则半，这个是披。屈原呢，走到江边呢，江边，披头散发，一边吟诗一边走，颜色憔悴，形容枯槁，面色非常憔悴，形体很瘦弱。渔父见而问之曰：“子非三闾大夫与？你不是三闾大夫吗？何故而至此？什么原因来到这里，会落得如这般模样啊？”屈原曰：“举世浑浊，而我独清。”众人皆醉，而我独醒，是以见谤。他说，整个社会都浑浊不堪，只有我干净清白。众人都醉了，只有我头脑清醒，因此被放逐去了。渔父曰：“夫圣人者，不宁志于物而能遇事推移。”这个渔父说什么呢？说那些号称圣人的人都不被事物所拘束，而能够顺随世俗而进退啊，遇事推移。能够顺应时俗来进退，举世浑浊，何不随其流而扬其波？整个社会都浑浊不堪，为什么不跟着这种潮流，而且推波助澜呢？就是你要顺势而为啊！众人皆醉，何不抚其糟而啜其醪？何故怀瑾握玉而自令贱犯为？
那么众人都醉了，为什么不跟他们一起吃那酒糟、喝那淡酒呢？为什么要保持宝玉般的道德而自我被放逐呢？这里怀金若玉，这个金玉呢，都是指的是宝玉啊，就是为什么要你要保持这种高尚的情操呢？而反而使自己怎么样，自我流放？他的整体意思就是说，你要融入这个社会，不要去改变这个社会啊。屈原也，吾闻之。屈原说了自己的说法，吾闻之。新木者必弹冠，新欲者必振衣。我听说一个人啊，刚刚洗好头发，一定要弹一弹帽子上的灰尘。刚洗完澡的人，洗完澡的人一定要抖一抖衣裳，鼻振，因为衣裳有脏有灰尘嘛，就抖一抖。人又谁能以身之察察受物之门门者乎？作为人，谁能够让自己洁白的身体蒙受着世俗的污垢呢？世俗的污垢叫受物之门门者乎？你看这里的门门。这个门门呢，是指的是昏暗不明的这个样子；察察呢，是指洁白无瑕的样子。这是两种不同的样子。他说：“物之门门，而是身之察察，身体很干净，不能受怎么样物质干染的沾染。宁府长流，那长流呢，就是湘流啊，宁府湘流，长江啊，江水。”而葬乎于鱼腹之中耳。他说什么呢？我宁可跳进这长流的江水，葬身在鱼腹之中，又安能以浩浩之白而蒙世俗之瘟祸乎？瘟祸呢，是指的是世俗的尘埃污垢，叫做瘟祸啊，叫做瘟祸。然后浩浩之白啊，浩浩之白。就是不能让这高洁的心灵去蒙受世俗的这种污垢，于是怀石，遂自投汨罗以死。汨罗指的是汨罗江啊，所以他写了怀沙的这个诗篇啊，然后抱着石头跳进汨罗江而死了啊。这是屈原的结果啊，他不愿与这个世界妥协，所以就死掉了。屈原既死之后，初有宋玉、唐类、景差之徒者，皆好辞而以赋见称。屈原已经死了之后，楚国有宋玉、唐类、景差这一班人都爱好文学，并且写辞赋都被人称赞。冉皆祖屈原之从容辞令，终莫敢直谏。虽说都效法了屈原，文辞写得委婉含蓄，却终究都不能像屈原一样敢直言纳谏。直言敢谏啊！其后楚日已消，景朔十年竟为秦所灭。从屈原死后，楚国的疆土一天天都在缩小，几十年后终于被秦国灭亡了。秦国把楚国灭了。自屈原乘汨罗后，百游余年，汉有贾生为长沙王太傅过湘水，投书以吊屈原。自屈原在陈汨罗江以后100多年，汉朝有一个叫贾谊的人，就是贾长沙，做长沙王的太傅。他经过湘水，还专门写了一篇《吊屈原赋》，投到江中，投书啊，就扔到那个江里边，然后呢，来凭吊屈原好，太史公曰：“余睹离骚天问招魂哀影。”悲其志，我读《离骚》啊，《天问》《招魂》还有《哀影》这些篇目的时候，为屈原的高尚的志向而悲叹。是长沙，到了长沙，观屈原所自沉冤，未尝不垂涕，未尝不垂涕，就是到了长沙，经过屈原投水自杀的地方，不能不难过的流泪啊，垂涕就流泪，想见其为人啊，想见其为人。想到屈原是怎样的人啊，即见贾生吊之，又怪屈原以鄙其才游诸侯，何国不容而自令若是。后来见了贾谊吊屈原的文章，他又怪屈原凭他那样的才能去游说诸侯，哪个国家不可以容身呢？而自己偏要选择这样沉水自杀的道路啊，自令若是。读《浮鸟赋》，同生死轻去就，又爽然自失矣。在读贾谊的《浮鸟赋》的时候，他提出把生死都等同看待，把罢官得官又看得非常轻，
又不觉茫然不知所措了啊，茫然不知，爽然自失，就是茫然不知所措了啊，就是看他的这些文章，从这篇文章里边呢，很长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司马迁在写这个文章的时候啊，他笔下的人物屈原呢，在思想感情上，他和屈原是息息相通的，都因为是幸而见疑，终而被谤，可以说他们两个人，这是他们两个人共同遭遇。那这篇列传当中的写法也非常有特点，他在叙述的事情当中呢，往往插入了或长或短的这种抒情啊和议论啊，反复的这样的在反复的慷叹啊慷叹，篇末的时候自悲自调啊，缭绕无际啊，缭绕无际。好，这篇呢我们就讲到这里。